大家好，我是阿飘。经过了943公里的屏东双载之旅之后呢，我的车好像出了一点问题，就是我在起步的时候，链条的咔咔声非常的大。那在出门的时候，其实没有这个状况，是差不多我在第一天骑到大概云林那边，在下休息站的时候，发现说我的链条一直有个咔咔咔的声音，而且是只有起步才会有的。我就想说，完蛋，我车是不是坏掉了？ Nope. 我就觉得说，一路上都有这个咔咔声，然后超怕车子会故路了。回到台北之后，我就决定先把我的链条先上个油试试看。后来发现说，有可能是我上次链条洗得太干净，然后把上面的油污完整的全部都带掉，所以导致说我的链条没有这个润滑的效果。因为上次用完那个清洁剂之后啊，只喷了那个湿式的链条油，然后可能车子放了1个多礼拜，它已经挥发掉，所以没有润滑性在。然后以至于说我出门的时候呢，它可能还有一点正常，不过可能路上有下点雨，然后再把它的油全部都带掉，所以导致后面整个就是有点干掉状况，所以起步有点抖。那我原本想说是不是链条可能坏了，还是离合器可能有问题，所以一路上都是胆战心惊的在骑啊。不过我后来回来之后，就稍微上了一下这种干式的链条油之后，刚刚骑了一趟台七，然后来这个 GoGo Bus 吃个东西，顺便问一下车行老板说为什么会有这种状况发生。那问完之后呢，我得到一个结论，就是假设你今天如果有洗链条，你是一个常常把链条洗到非常干净，上面一点油都不存在的话，那你可能第一个步骤就是要使用所谓的湿式的链条油，然后让它可以渗透到你的链幕进去。那上完之后呢，可能再拿干布给它擦一下，把多的油带掉。之后呢，最好再上一层干式的链条油，让它把那个油给它锁在这个上面，比较不会甩，然后保护性也会比较好，就不会有所谓的油会挥发掉这个状况。那我这次就是因为可能上次清洁完之后，然后只有上湿式的链条油，可能车放一阵子，导致它油可能已经没了，干掉了，所以才会有这种很大的扣扣的声音。那这次也算学一个经验了，因为阿飘买车这么多年来，也第一次遇到链条有这种扣扣的声音，一度以为车子要坏了，想说哇不会吧，骑个900多公里扣到台北，是不是链条就要换了？后来呢，问完发现纯粹只是链条的油可能干掉了。那这边也教大家说，链条油真的要勤劳的上啊，然后最好是干式、湿式要并用。那至于链条有没有需要洗到这么干净呢？就是见仁见智。但是如果你要洗到这种完全不残留任何油污的话呢，那你也务必要把油给它上回去，湿式先上，然后再上干式。那以上就是我这次出去玩的心得，那也分享给大家知道。好了，那今天就这样咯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